同学们，大家好。这堂课开始之前呢，老师先复习一下之前上过的东西。来看一下白板上这个图形是什么图形？长方形。长方形很好。哎，还有没有小朋友记得长方形的面积公式怎么算？举手。面积公式。哦。好，叶楠同学。长乘宽。长乘宽吗？好，那老师现在问一个问题：长方形的长在哪里？长是这一条吗？不是。这条吗？是。比较长的是长，对不对？那宽呢？宽就是比较短的嘛。对。好，老师现在问个问题哦。那刚才说长方形面积公式是长乘宽，那宽是不是就是长方形的高呢？在这个图形里面，它的高就是它的宽吗？老师摆了这样子。是吗？好，那老师换个方向哦。噔，它的高变成什么东西？变成长方形的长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很好，这样小朋友给我抓回来哦，拉回来哦，很好，拉回来哦。好，下一个图形也是我们学过的，这叫什么？平行四边形。平行四边形，哪一样？平行四边形的面积公式，还有是什么？有小朋友记得吗？子祥同学。底乘以高。底乘以高，底是哪一条？下面的这一条。那高呢？这一条吗？不是。那子祥同学可以帮老师画一下它的高在哪里吗？好。以这个当做尺，来。我这要直接画在上面吗？可以。这里。对。哎，忘了一件事情哦，高要垂直于。好，很好，谢谢子祥同学。好。高垂直于底，所以我们平行四边形的面积就是底乘以高。好，那老师再换个方向。噔，那底在哪里？也是一样是下面这一条嘛。那它的高呢？我们请小朋友同学一样出来画哦。来，子祥同学。好，老师。它的高帮老师画一下。很好，垂直于底这一条就是高。那刚才说过，平行四边形面积是底乘以高，底乘以高。好，很好。最后一个复习的图形，三角形。三角形面积公式怎么算？来，燕南。底乘以高。然后底乘以高可以吗？除以2。好，那它底在哪里？如果赵老师这样排的话，赵老师这个放的方式，底下面这一条，那高呢？我知道。好，燕南同学帮老师画一下。老师决定考燕南同学3个问题。好，来，第一个问题就是排这样子的时候，放这样子的时候，它的高是哪一条？请燕南同学帮我画一下。好，这里有另外一只尺。好，给同学看一下，这条是以这条为底的高吗？对，很好。来，老师再变个方向，那以这条为底，它的高在哪里？好，看一下。垂直，好，很好，没有错。再换一个方向，以这条为底，它的高在哪里？来，非常好，同学拍拍手。好，谢谢同学。这老师还有一个问题哦，为什么三角形面积是底乘高除以2？那个除以2是什么意思？我们之前讲过了，因为三角形可以组成什么？2个三角形，平行四边形。所以要除以2，因为我们只有算一个三角形嘛。对，好，很好哦。刚才我们复习了长方形、平行四边形，还有三角
面积，还有它的底，它的高在哪里？那老师现在要给你们看一个新的图形。哎，这两个图形有没有同学知道叫什么名字？梯形。梯形。哎，你们怎么知道呢？这么厉害！来看一下梯形，有没有看到红色的线，还有黄色的线？可以回答老师，红色的线在上面，所以我们叫它梯形的什么？上底。哎，好厉害啊！它叫上底嘛，上底因为它在上面。那在梯形下面的黄色的线，黄色的边，我们叫什么？下底。下底，很好。那老师现在问一个问题哦，它的高在哪里？梯形的高在哪里？有同学想要出来画画看，出来画一下，来用这张纸。哎，有没有？第一个同学吗？好来，它的高在哪里？它的高。用平四边形的想法去想，平四边形的高在哪里？这是上面连到最下面的直线吗？那我可以这样连吗？它也是直线啊。它不是垂直的。所以要垂直是不是？可以。老师这样画，垂直，这个是它的高，是不是？对。哎，很好，一定要垂直这两条线才是梯形的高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老师画一条垂直线下去，这条线就是这个平行，这个梯形的高，对不起。好，那记来，平四边形、三角形、长方形都可以算得出面积，那梯形一定也算得出面积嘛？可是各位有学过吗？没有学过，没关系。老师等一下让你们亲手操作一下，怎么算出梯形的面积？来，老师先发下，每个人2个直角梯形，你们可以用剪刀剪，可以画画看，看怎么操作出算出梯形面积的方式，可以运用长方形，可以运用平四边形，可以运用三角形，切割组合试试看。来，给你们一点时间。好，我们时间到，来，小朋友分享一下你们想要什么做法。来，举手。好，定远同学请到台前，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做法，怎么算直角梯形？对不起。我们这组想到了3个方法，一个是呢，哎，小朋友注意听哦，人家介绍方法要记下来哦，看它对不对。原本的梯形不是长这个样子吗？然后我们想到，我们有学过三角形，所以我们把它从这里切成了一半，它就变成了2个三角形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算啦。好，所以原本是这样子，所以分成2个三角形。三角形我们学过嘛，所以这可以算吗？可以。好，很好，记下来哦。那第二个呢？第二个呢，就是原本是这个样子嘛，然后呢，我们想到说，这样从这里切呢，变成一个三角形跟长方形，这样子我们有学过没？这样也可以算。好，分成长方形跟三角形，面积我们都学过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算得出来，很好，一样记下来。第3个呢？第3个就是补习班老师教我们的。好，补习班老师教你们的。对，你看这样子，这很神奇哦，它直接从这里切掉，补上来就变成正方形了，哎，长方形了。哇，这个方式真的有点难啊，不过还是谢谢定远同学的分享。定远同学分享的3个都是对的哦，记下来，记下来。好，老师觉得还有其他方法可以算得出来，有同学要分享。我知道。来，波伟同学请上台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做。可是这个原本是这样子的。多来一点。好，我把它拼过来。所以是从中间切开吗？对。哎，切开之后组合成什么？长方形。长方形面积我们有没有算过？学过？有，所以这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还有吗？然后我们把这个切开来。一样从中间切开。对，可是把它拼过来变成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只是组合方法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平行四边形跟长方形面积我们都学过了，这也是可以哦。好，记下来。哎，可是刚才老师发现的是2个一模一样的直角梯形，跟同学分享一下2个怎么算出梯形的面积。
想一想，同学算出来了吗？运用2个，好，国伟同学非常好，来，国伟同学使用这边这个题型先放这里。2个，我们可以把它拼成平行四边形。运用2个一模一样的直角，你会发现前面都是切，然后分割，可是国伟同学利用老师发下去的2个直角题型拼成一个平行四边形面积，哎，非常好哦，就没有用切割，只有用组合而已哦。那另外一个还有吗？对，好，这边可以。我们把它拼成了一个长方形。长方形，前面是运用2个，运用平行四边形，这个是组合成长方形，可不可以算？可以。也是可以，对不对？哎，非常好哦。老师要的就是这些组合方式，都是我们学过的面积公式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算得出来？好，非常好哦。好，我们已经解决了直角梯形，可是我发现还有另外一个不等边梯形，我还没解决。那老师一样发下去，一人2个一模一样的不等边梯形，可以运用刚才同学们分享的这些做法试试看，是不是依然管用哦？来试试看，老师先把上面的收起来。想一想哦，运用刚才同学分享的东西，不等边梯形怎么算呢？来，时间到，这个同学想到了。老师，我的数。好，定远同学非常好，依然是第一个上来分享的，来分享一下，其他同学注意听哦。我们这组也是想到3个方法，它一样也是那个，第一个也是把它切成2个三角形，那还是可以切成三角形。原本是这个样子，我们还是可以把它切成2个三角形，这样就可以算了。依然可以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第2个做法呢？哎，同学记下来哦，不等边梯形一样可以切成2个三角形哦。第2个做法就跟刚才不太一样了，刚才原本切的是那个一个正方、一个长方形跟一个三角形，但是我们现在切出来，我们这样子切出来就成一个三角形跟一个平行四边形。平行四边形，好，这可以算吗？平行四边形跟三角形学过也可以嘛？很好，记下来。说这个我们多切了1刀，我们觉得这个图形非常的奇怪。非常的奇怪。我们把它这样子从中间砍成了2刀，变成一个正方形跟一个长方形跟2个三角形。哎，这样子一样可以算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只是比较麻烦一点。啊，很好，记下来哦。还有没有其他同学要分享？运用刚才的。好，博伟同学，你刚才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做法。我们把它切成了平行四边形。从中间切1刀，从中间切1刀之后，然后组成平行四边形，一样嘛？对。OK， 好，还有吗？老师刚才最后讲的，运用2块有办法吗？有。哎，各位同学很好，想到了。 2块平等的可以拼成2块一样的可以拼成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可以拼成一个大的平行四边形。那大的平行四边形我们已经会算它的面积，所以就可以推导出原本这个梯形的面积，对不对？还非常好哦。哎，同学们都已经操作完不等边梯形跟直角梯形能算出面积的做法。 那我现在要请同学们想想看，这2种做法有哪一种是相似的，或者说是一样的？想一想同学分享的，还有老师请你们记下来的，还有自己想到的，是哪几种是一样的？那各位同学都可以切成2个三角形，都可以切成2个三角形。来看一下直角梯形，刚才同学们有分享，是不是可以分成2个三角形？不等边梯形也可以分成2个三角形。 还很好，还有什么其他相似的地方？相似的解法都可以从中间切成一半，把它组成平行四边形。这个是不是
中间切一半之后，然后组成平行四边形，然后我们的直角梯形，刚才博伟同学也有分享，也是从中间切一半，然后可以组成平行四边形，很好，这是相同的解法。还有吗？好，博伟同学，两个直角梯形可以拼成一个很大的平行四边形。博伟同学说的是这个吗？对。好，直角梯形刚才一样，运用两个一模一样的直角梯形，是不是也是可以组合成一个大的平行四边形？那这三种做法是不是它们两个相似的解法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老师就把其他的先收起来，只留这三种相似解法。同学们都已经发现这三种方法是它们的共同解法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来想一下，梯形的面积到底该怎么算的呢？就算我们把它拆成两个三角形，组合成一个平行四边形，或者组合成一个大的平行四边形，我们还是求不出它的面积啊。所以我们现在跟着老师一起来算算看哦。老师就把这个擦掉。好，我们现在讨论分成两种三角形的状况，这个先移到旁边。分成两个三角形的时候，该怎么算这个平行四边形面积呢？三角形面积公式是什么？底乘以高除以2。底乘高除以2嘛。先看上面这个哦。那我们把它分成两块好不好？啊，我们现在算这一块比较小的，我们底这一个。上底。这个也就是梯形的。刚才同学回答很好哦。三角形的底，这块三角形的底刚好就是这个梯形的什么？上底嘛，啊，就是上底。刚才说三角形面积公式是底乘高除以2，这块三角形高刚好又是这个大梯形的高，所以我们可以写上底乘以高除以2，括号起来。是这一块三角形面积，是不是有问题？那我们是不是这一块算完了？那我们来算这一块，一样哦。这一块面积，那底这一个刚好是下底直角，刚好是梯形的下底，那我们就写下底。那它的高是不是刚好又是这个梯形的高？一样的高，所以我们一样可以写高，然后除以2，因为是算三角形，要除以2。那我们来整理一下，这样是不是已经把大梯形分成两个小三角形？对。两个小三角形之后，算出来的公式长这样。那我们来整理一下哦。看，两个是不是都有同样的乘以高除以2？那我们之前学过的分配率，是不是可以把它组合成，把上底拉出来，变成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用分配率把它整理成这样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有没有动手写一下？也要自己思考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处理完不等边梯形了，那我们来处理直角梯形，看是不是一样，得到一样的结果。先算右边，你们的左边，对了，你们的右边，不好意思，你们右边这一块三角形，它的底红色这条一样是上底。高呢，是不是也是梯形的高？因为是三角形，所以要除以2，括号起来。那我们算左边这一条，左边这一块三角形，它的底是下底，高是梯形的高，所以要是写高，然后是除以2，因为是算三角形。有没有发现跟上面的一模一样？我们一样可以整理成上底加下底
乘以什么？高除以2，还是要记下来哦。当梯形都切成2块三角形的时候，它的面积算法就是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有问题？没有问题。那么接下来处理第2种共同解法，都可以拼成自己切割，然后拼成平四边形的时候，该怎么解？平四边形的面积怎么算？底乘以高。我们一开始复习的，之前学过嘛，底乘以高。来问这个梯形，把这个平四边形梯形切割后组成后的平行四边形，它的底在哪里？这一条黄色加红色的线嘛。那黄色是什么？下底。红色是什么？上底。所以它的底等于下底加上底。它的高在哪里？这一条嘛。乘以高，就可以算出这个平四边形面积。哎，想一下，我是这样写有错吗？它的高没有。它的高没有那么长。各位同学可以讲清楚一点吗？什么意思？我这样写没有错啊，你看，底乘高啊，没有错啊。它的高跟它的高不一样。哎，很好，我发现哦，你看，原本的梯形高这么高哎，原来这个梯形怎么就变这样？明明就是一模一样的梯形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我们开始在切割组合的时候，是不是从这样的高变成只有一半的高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后面一样，一半是除以多少？除以2。一样要除以2。所以这种算法导出来的梯形算式是长这样。来看另外一个直角梯形怎么算？直角梯形组合的平行四边形怎么算？一样嘛，底，所以是下底加上底乘以高，有没有错？没有错吗？地缘同学？还是一半。还是一半，跟这个一样嘛？还是一半？什么是一半？什么东西一半？原本的一半。原本的什么东西一半？高的一半。好，因为原本的梯形是长这个样子嘛，高是这么高，是我们把它切开重新组合后变成这样子，高剩下原本的一半，所以要除以2。有没有发现这两个一样？导出来的公式是一样的。再看一下那边，导出来的公式跟这个一样吗？一样。哎，又一样了。但是我们是不是还剩下最后一种解法？最后一种共同解法，看一下哦。最后一种共同解法是用2个一模一样的梯形组合成一个大的平行四边形，一样。平行四边形面积怎么算？底乘以高，它的底在哪里？大平行四边形的底怎么算？上底加下底。上底加下底，好，就写下去。上底加下底乘以什么？平行四边形是高嘛？好，老师算完了，这样对吗？对。对。不对。哎，地缘同学说不对，哪里不对？我这样说没有错啊，你看底乘以高，平行四边形面积啊。可是它有2块。可是它有2块，哎，有注意听哦，因为老师刚才说这种共同解法是运用2块一模一样的梯形组合成一个大平行四边形。可是我们要算的是大平行四边形的面积吗？是不是只有1块梯形的面积？所以要除以什么？除以2，很好。那我们来看不等边梯形组合成的大平行四边形是不是一样呢？它的底在哪里？底是这一条，一样是红色上底加黄色下底
乘以梯形的高，也就是大平行四边形的高。可是我们要算的是其中一块梯形的面积而已，除以2嘛。看一下，我们3个共同解法导出来的算式有没有一样？一样。有没有一样？都一样。一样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觉得神奇？对。怎么这3种算出来的方式都一样啊？所以我们可以说，任何符合梯形，只要是梯形，你用这3种方式，不管哪一种解法，算出来的公式都会长这个样子。所以我们可以说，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就是梯形面积的公式。有问题吗？没有。没有问题，那老师这堂课就上到这边喽。对，谢谢老师。同学们回家记得，我们梯形的面积公式是怎么来的？回家再想一想哦。可以切成2块三角形，可以平成一块平四边形，可以平成一块大平四边形。回去要再想一下，这个公式是怎么推导出来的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那下课。